嚟广岛旅游嘅人呢，一般有两大目的地，一个呢就係岩岛神社，一个呢就係广岛和平纪念公园。我哋住嘅十日市呢，距离和平公园非常之近，行路呢大概十零分钟呢就可以到达啦。先带大家睇一睇呢度嘅伤残人士洗手间先。设施呢同香港嘅呢都算係大同小异啦。和平纪念公园咧占地非常之大，我哋咧就睇重点和平纪念资料馆啦。由于几年前咧到过长期嘅原爆资料馆，对于原爆之后嘅惨状咧，大概都有心理预备嘅。作为一个8月6号出世的人，对于这个在人类历史上面难以磨灭的日子，感觉真是十分之复杂。馆内虽然可以容许拍摄，不过展出的内容难免令人不安，咁咧就唔喺呢度俾大家睇啦。同长期嘅原爆资料馆比较咧，感觉上广岛和平资料馆咧系比较从感性出发，更多咧着墨喺广岛市喺原爆之中嘅苦难同埋幸存者嘅痛苦，而长期嘅咧就有唔少篇幅陈述整个战争嘅前因后果，以及侵略国同埋被侵略国嘅关系。无论如何，因为极少数当权者嘅疯狂野心，令到大量嘅无辜平民百姓伤亡，令到无数人痛失家园，都是一场悲剧。但愿这个世界再无战争，人类有更好的方式解决分歧。和平公园里面都有不少的纪念雕像，以及是经历了原爆之后仍然生存的树木。不过由于要节省体力，我们都没有行完整个公园的。上网搜寻原爆图片，相信你一定会见过它的。作为就在原子弹爆心附近几百米的建筑物，居然能够抵得住冲击波而没被完全摧毁，成为了广岛市从原爆之后一路重建到今日的见证者。好多人都以为圆顶馆或者是和平公园是当年原子弹爆炸的中心点，但其实真正的爆心位置反而就没有多少个游客，只是得几个学生可能因为要做功课就来看一看。午饭时间呢，我哋就喺附近嘅紫屋町揾嘢食，然之后呢就继续下午嘅行程啦。同大阪城、基路城、熊本城呢啲相比呢，广岛城就算唔上系啲咩人气名城，
但系佢呢就系唯一一座经历过原爆嘅日本城堡。虽然原本的广岛城已经在原爆之中被完全摧毁，但是现址入面仍然有三棵当年的树木至今都继续生长。广岛城即有不少地方轮椅都是可以通过的，包括护国神社都有斜路的。但是重中之重的广岛城天守呢，虽然是完全重建，但是就没有好像大阪城天守一样的设有升降机了。因此坐轮椅的游客呢就只能够远观。至于行动不便的朋友呢，我都不太建议你走上去天守阁，因为里面的楼梯又高又长，脚痛的我呢真的走得非常之痛苦啊。想支持我哋制作更多宣扬共融嘅片，就记得俾个 like 我哋，订阅我哋嘅频道，按埋小铃铛，就唔会错过我哋嘅最新影片啦。下条片见啦，拜拜。